飞机带 GoPro 没了，在山的那一头，我操！我的飞机都上头了，怎么办呀？能捡回来不啦？这山难了，太难了。眼前这个笑嘻嘻的男人就是我，而这一切呢，都要从几天前说起。和大家介绍一下我这次旅行的目的。我是一个航拍摄影师，在城市里待久了，总是想要探索一些不同的地方。在四川北部的阿尔巴藏族羌族自治州，隐藏着一个酷似意大利多洛米蒂的小众景区仁宝叶泽，这是我的目的地。跟我一起呢还有2位朋友，他们在成都租车，而我从佛山一路开着我的小蛤蟆，来到这个位于青海、甘肃、四川3省交汇处的神秘地点。塞车塞住了，半个小时一动不动的，只能在这先找音乐了。下雪啦，好多牛马呀！咩？On an island, stuck together. You're the vinyl, I could play forever. Down a mountain, through the desert. 刚刚还准备飞机呢，一下大雪就下大了，后面的山直接都看不见了。那我们现在只能等天气好起来。今天早上还特地洗了一个车呢，本来想要拍一下这2台车的，但是我们现在只能等雪停了，没办法。来看看我的小蛤蟆，那现在已经被雪盖住了。拯救，这是你现在把速度给起来，你知道吗？你听听这个踩雪的声音，很舒服，很治愈。我现在在飞雾3，他俩都被手套冻坏了，准备把 FPV 分起来了。哇，好冻啊这里！准备起飞。不出意外的话，还是出意外了。当你仔细听，你就会发现什么东西在烧焦，融化着雪的声音。没错，就是电机冒烟了。而我没带任何的配件和工具，仅剩一台阿瓦塔。这给刚刚开始的拍摄浇了一盆冷水，啊不是浇了一桶雪，打得我手足无措。雪地飞行失败，我现在得把这个雪给清出来。现在结住了，结成冰了。哇，莲宝叶泽这会儿太漂亮了！我操，这个景好看啊！阿瓦塔，也许是没忍住在山顶放的水，也许是心中没有敬畏，也许是开机前忘记拜拜神山，又或许是高原反应让大脑陷入了无法理性思考的状态，让我冒着极端的风雪和低温起飞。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总用不完的理由来解释自己为什么失败。必须承认，成长的道路上总是要交过学费，这样才能快速的成长起来，成为一名优秀的飞手。圈圈没了，桨歪了，电机还可以。我损失了我的第2架飞机。
这车里头都结冰啦，这全是霜哎！昨天我们2台车在这里过了一晚上，被冻惨了，最低气温去到了零下的15度左右。来看看这了。刚才我到那个冰湖上面，这个冰湖应该是没有结冰的。怎么还被？朋友们已经买好了返程的机票，而我的心中却有股执念，没有拍到满意的画面，这次行程的目的就没有达到。于是我回到40公里外的阿坝县，等待着我的维修配件和新飞机。又来吃德克士了，每天必吃，因为这边的餐厅实在是一言难尽。维修配件、工具还有新飞机都到了，我把 GPS 焊接好，调试好遥控和救援参数就可以起飞了。为什么我开车2000公里从佛山到四川呢？因为我很想拍摄一些车辆的 FPV 素材，于是我把成都的好朋友喊来了。好棒的蓝调时刻呀！看我后面的这神山，太壮观了吧！多么宏伟壮阔！然后我现在要去到一个山的尖尖上面，然后它这边是不给开车上去，所以我们只能徒步前往了。到了山尖尖上，我们可以拍一些超级酷的穿越机镜头。你看我现在喘的，就知道我高反有多么严重了。昨天晚上也只睡了3-4个小时吧，虽然带了氧气袋，但是一下就洗完了。哇，多么辽阔呀！多么让人心旷神怡呀！好安静，这也太棒了吧！看我发现了什么？一群野生的，这个叫什么？我也不认识。感觉我再多看它一点，它要顶我了。不知道你们在面对这样雄伟壮观的群山之巅，你们会有什么样的想法？我现在从心底里感受到一股敬畏的感觉，像一股无形的力量在撼动着我的灵魂，让我为之涕零，为之感动，然后心中也充满着虔诚和敬意，就是我此时此刻的感觉。来，大家一起许个愿吧。现在我背上了包包，然后又去到这边山沟沟里面有一个冰湖，我们要去那里面做拍摄。你说这冰湖能踩上去吗？我刚刚扔了块石头过去，感觉还挺坚硬的呢。要不咱去湖中间试试？那应该会拍到一个很棒的素材了。发现这个冰底下有声音在响。频率非常低，就像在发送电报似的。你听见了吗？那么接下来呢，请各位股东们坐好，让我们跟随飞行眼镜的视角飞越联保叶子。
生第一次丢机，没想到这么快就发生在我的身上。当图传失联的那一刻，我就像从一场梦中醒来，梦中仿佛在飞跃一道铜墙铁壁，像在刀尖上跳舞。所以这是一条很贵的视频吧？唉，事与愿违是人生常态。可能这座山里住的神仙觉得我贪得无厌，拍了这么多绝美的视频，就得留下点什么作为交换。我 GPS 救援为什么没把他救回来呢？那么这次的经历呢，也给我上了很重要的一课。做事情之前呢，一定要做好充足的准备，应对突发的情况。虽然事情总会按照意想不到的方式来出牌。再就是不要试图挑战物理的极限，高海拔、低温、大风、山体，这些叠加在一块儿就是致命的。好了，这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。我是玉哥，我们哈尔滨见。